好，现在这一台的话是 ASUS 的 A53S。那我们开机看一下客户反映的问题。客户反映的问题就是说，有时候开机它的音效会出现插入跟拔出的一个现象，然后音效就是会变成没有音效。有时候啦，其实我们仔细看一下哈，在机器的右下角这边有撞到的痕迹，或者是有去试着想要拆开的痕迹。原则上看起来应该是去撞到的痕迹啦，应该不是试着想要拆的痕迹。那这边刚好就是音效的输入输出。这边刚好是音效的耳机的接口，可能跟这个撞击有关系。OK， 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进到系统后有没有声音。客户反映就是说，通常是要冷开机，就是关机关很久，突然开机，那问题就会看到了。那目前它的触控板也没有作用。我们看是不是停用？它有停用触控板。好的。这边有看到讯息在跳了，开机的时候，刚刚有开机声，马上就消失了。现在是没有声音的。好，讯息又弹出来了，我们把它竞拍看一下。
你从连接孔拔出了一个音讯装置，它会反复切来切去，听使用者反应。哦，你插入了一个音讯装置 ，OK， 这个就是客户反应的问题，主要就是这个问题。那我们会先从这个地方着手，就是它有撞到的地方，是不是里面有撞出什么样的结果？看是不是短路啊，或者那个音效的接头已经偏掉了，有可能。那这个时候，我们先录到这里咯，先关机。又出现，你从连接孔拔出。